好，目前这个 Color Mode 是零的状态哦，Off 的状态。然后这里有个 Weight Transform，先调一下。哎，不对，这个其实应该不用调，先不要调。对，哦，反正这个 Color Mode 我们再看一下，先往下，往下以后，Cloner 里面的 Transform，我看一下 Cloner 的 Transform 里面的目前的它 Color 是白色，所以现在设一个蓝色吧之类的。好 OK，它变颜色了。然后再来呢，下一步就是开始要给它 Color Mode 要设一下，所以现在是到这个 Random 哦，到 Random 里面去哦。然后到 Random 里面呢，这边要去找它的 Color Mode，它 Color Mode 是在 Effect 还是 Parameter？Parameter，然后这边呢去找它这里会有 Color Mode 要设 On。On 的话呢，居然有这么多，以前只有 On 哎，不要闹了。哦，好啦，管它可以用就好。原来现在这一版是叫 Effect Color，然后在 Photoshop 里面有混色模式嘛，所以你可以用 Add Subtract、Multiply 跟 Divide。哦，所以 Add 就是叠加变量嘛，然后 Subtract，那个演算法叫什么？Subtract，然后 Multiply 一定是变暗嘛，然后另外一个是 Divide，Divide 我就猜不出来了。好，所以管它的就 Add 好了。然后这边应该会有一个，我看啊，这边应该还有一个什么可以调。OK， 然后 Random 的模式啦，对 ，Random 的模式是在，我看到 Random 它会有 Effector，OK，所以它的 Random 模式在这里，它可以调，所以有好几种 Random。那我们现在可能这里是 Turbulence，这个 Turbulence 的原来的意思是扰流啊，乱流，所以这个应该其实也是一个选择。我觉得你其实也可以随便你选啊，那个没有说一定要选哪一个 Turbulence，因为我觉得刚刚那个彩色比较好看的。所以就只有设一个 turbulence 哦，那我不要，我要改回去。高斯岩呢？高斯岩没有很好看。random 好像还是比较行啊，对啊，那就 random 吧。然后后面还有什么可以玩的？哦，后面就是可以加一个 physical sky 吧，嘟嘟，然后这样子。但是要加地板吗？physical sky 地板 floor。还是 physical sky 弄掉，我也不知道，我看一下。因为加 physical sky 会不会好看还是不好看的？我看一下哈、哦。还有地板先调大一点好了，地板是 floor， 然后这边会不会有什么参数？哦，没有，那先算一张图来瞧瞧好了。render view。OK， 所以它这个就是一小块，但算出来是整块了。哦，对，然后这个材质呢，你可以用那个上次给的那一堆啊材质，你也可以就是 new PBR material 白色的，然后就直接把它拉过去好了，套在 floor 上面看看，细化麦 render view 也还行啦。physical sky 确实有放，这边我看一下。然后这边很讨厌就是我们的 Sky Preset 以前用的版本都有的说 Sky Preset 是 Basic 里面没有，对啊，真的没有，哎，对啊，以前一大堆可以套的说，好吧，那这个剩下的我就觉得你看你自己要怎么搞吧，因为可以加一些别的东西啊，然后这个这样看我看会不会比较好一点？没有看到天空。哦，这个是 Ctrl R 吗？我真的也是 Ctrl R。这样看起来有点丑哎，好像还是看这样好了。可能，然后摄影机可能也需要动吧，会比较动感一点的。我再说吧，就先这样子。File save。
所以怎么算动画就交给你了，因为材质你也可以自己上。好，就算讲完了。那这个就是你自己看要不要交。